大家好，在我们今天的隧道创新板块中，我们将和大家讨论一个热点话题：液态固化土技术。液态固化土主要来源于工程废泥浆，通过加入外加剂以后，能形成绝佳的建筑材料，用于基槽和沟管回填、地下空间充填等多种场景。我之所以称它为废物利用的绝妙设想，是因为工程废弃泥浆本身就是一个环保难题。同济校友范立登先生虽然不是行业内最早从事这个领域的专业人士，但他却是固化土推广应用的最成功人士。他足迹遍及全国各地，在这一领域取得了不少心得体会。我们今天特意来给大家交流他的创新成果。范总，您的公司取名为上海力居材料科技有限公司，您能不能解释一下这个力居这两个字你的含义是什么？好，白老师好。力矩呢，当时是考了两方面的含义。一方面的字面意义上来说，力矩，就是粒子聚合的意思，意思就是把小的粒子聚合成有强度的实体。另外一层含义呢，就是我们考虑了一个谐音，力矩就是力量的聚合，就是我们希望在创新的道路上，在这个技术的研发上，希望聚集更多人的力量，聚集大家聪明才智，推陈出新，希望研发出更多的新技术、新产品和新的应用方向。人们常说，做对的事比把事情做对更重要。我想问的是，您是如何走上这条土木工程的低碳创新之路的？我本人呢是一个比较好动的人，但是这个是好奇心比较强，喜欢钻研，就遇到新的东西就喜欢就是去尝试一下。其实也原本很多不是我的工作内容，所以在这个岩土领域呢，我接触了勘察、设计、施工、检测、监测，就是通俗来说，就是我哪个方面都懂一点，但是呢，哪一个专业都没有做好，所以这就是我的特点。但是呢，有个什么好处呢？接触一个新问题的时候，你可以从其他方面的知识点来应用在这个领域，那反而更容易出成绩。地下工程的回填呢，一直是个难题。在我们工程界，其实只要接触土木工程界的，回填一直是个难题，并且是个质量通病。其实很多专家也意识到这方面的问题了，也做了很多研究。所以说18年的时候，借鉴了日本的创意，就是水泥土的概念，所以说提出了流态固化土这个概念。但是流态固化土有一个问题是，受限于材料的性能，所以说搅拌和浇筑等等这个施工过程中比较复杂。说没有大面积推广，在这个方面，就是我接触了这个流态固化土之后呢，就是我也本身搞岩土搞得比较杂，后来就联想到泥浆，因为废弃的泥浆它本身的缺点是难处理，就是含水率高、颗粒细，但是它的优点呢也是含水率高、容易搅拌和浇筑。那其中就差一个问题，那就是材料，怎么把含水率高的泥浆把它固化掉。后来我们进行研发，把这些加工成含水率比较高的固化土，所以说解决了原来的搅拌困难的问题、浇筑的问题，这施工简单起来了。后来这个事情的发展也如我当时的就是想法一样，得到了验证，说全国得到了大面积推广。那我说你能不能呢，就是说，把你这个液态固化土它的应用场景像个清单一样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这么讲。其实这个清单我们早就列过了，一个是充填，一个是回填，一个是换填，一个是注浆，相当于4个工艺。像工程领域的划分来说，比如说用原来咱们这么工程领域，比如说我们土木工程是个大的概念，其他领域来说，你看我们市政工程，还是像民建，还有咱的港口、水利、新能源，现在在做景德镇的文物修复。因为我们真正提倡文物修复，就是说从回归原始，因为我们从古叫土木工程，一个土一个木，但是我们现在的混凝土和钢筋占了绝大多数，但是在地基方面，我们希望用原有的天然的土来做到类似于低强度混凝土，让我们生活的更适宜，并且成本更低，减少水泥高碳排放，还有砂石料这3石的开采，真正的做到低碳环保、资源化循环利用。现在我们做的很多事情已经超越我们液态化土这个概念了。您的这个液态固化土呢，
它不像水泥啊，比如说波特兰水泥啊，那它还是一个比较有标准的啊。我出来的这个 C50，我就能够满足哪些强度的要求，就是因为你来自于不同的那个废弃的泥浆，然后呢，工程的对象呢，它有特殊的要求，这是不是说你每一次应用之前都要室内做一系列的试验啊？因为本身我们所利用的东西最根本源的就是土颗粒，因为我们所有的土颗粒，不是全国咱的所有的土的来源都是岩石风化最细的咱们下游的颗粒。其实我们的本质上的颗粒差别不大，到淤泥颗粒，甚至我们都是悬浮颗粒，这个差别不大。它最差的就是它的比重。其实我们真正的颗粒的，就是说它的反应的时候，一个是土颗粒的性质，一个是它的比重，就是我们常规的说稀和稠一点。作为固化效果来说，它希望越稠越好。但是对于施工来说，它需要考虑一个合适的流动度，还有一个它的强度的要求，因为施工方便就性价比高，这是一系列考虑的问题。因为根据我们的摸索，就是上海，比如说深圳这些方面的泥浆，我们基本上大体上做的多了，都有一个基本的参数。现在我们在深圳规范定好之后，我们就考虑了，就是深圳的区域地区的泥浆，这个泥浆多少比重，比如说1.3的比重，我们一方泥浆里面一般常规回填那就掺100公斤。那要是它有特殊要求，那我们室内先做一个小实验，其实3天我们基本上就能判断出这28天的强度，其实还是很快的，也比较便捷。现在本身我们这个用的场景都是一些不受力的，或者是不受重荷的，不是承重结构的，说现在要求还不是太高，只是简单的一个指标的要求。对大家还是比较关心的，主要是一个施工方面，造价比较低，能解决难题，对后期的地下工程的塌陷的、漏水啊，或者是注浆啊，有一个比较好的性能。那你就是说啊，对这个液态固化土它的未来啊，这些它的应用的一个趋势，或者说你的这个绿居科技啊公司它的未来的发展，你是一些什么样的展望呢？液态固化土它是一个单向的技术，虽然它扩展了很多应用场景，但是它的宗旨是没有变，只是我们把土颗粒和水结合做成高流用的一个材料。它是一个单一的工程材料，类似于混凝土，只是它应用场景，可以填管线，可以填溶洞，可以浇筑水下的防渗，这个刚好解决了一个疑难杂症，所以说迅速推广。作为一个相当于岩土和材料跨界的一个公司来说，那我们的目标肯定不是远远于此。当初来接触这个材料的时候，我的想法是为了解决地基里面的水泥，特别是软土效果不好的问题。作为一个材料和岩土的结合公司来说，我们希望呢是解决宏观上来解决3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呢，就是解决我们大宗固废的处理和资源化利用问题。因为我们的材料来源也是大自然，咱的工业固废也是岩石来的，我们希望把这些固废尽量的利用起来，做成低碳新材料，这是第一步。中间一步呢，我们做成这些新材料呢，就是我们有这些材料都是特地配出来的，特有特殊的功能，它有针对性，不同的土质的固化问题。这样的话，不单解决了原来地基各种疑难杂症，强度上不来，或者漏水，或者大坝里面的这些加固，还有防渗，原来代替只有一个单一的水泥，效果不好，并且水泥是高碳排放。这样我们现在的材料呢，刚好来弥补水泥的缺陷，并且减少碳排量。第3个呢，在我们工程领域，就是我们最棘手的现在城市里面，就是渣土、淤泥和泥浆。泥浆刚好是我们做成液态固化土了，那渣土和淤泥像我们河里的清淤、湖里的清淤，这些淤泥的量是天量。但是站在前面，咱们提倡资源化利用，以后国家的方向也是要把这些淤泥做成资源化利用，尽量利用起来。我们的想法就是尽量利用这些低碳新材料，把这些渣土和淤泥做成低强度的材料，来代替砂石料或者代替一部分混凝土，解决工程里面的难题。就是我们的目标就是做成2废变1保，这样呢就是真正做到资源化循环、低碳环保。好，谢谢你啊，今天给我们做了一个那么详尽的一个介绍，我也想不到这个废弃的液态土还是可以有那么多的应用的场景。